不需要什么事情都是从零开始。假设很多产业它有它的专业，它有它的技术，它有它的设备，那么我们如果把它整合起来的话，我们可以站在巨人的肩膀上，走得更远，跳得更高，看得更远。所以呢，就是基于这种理念，军工中心透过它的这个资源，透过它的人脉，透过大家都讲我愿意的这种心呢，把相关的产业、产官学研等等的这些机构呢，整个搭在一起。那这个搭在一起呢，就是要形成我刚刚提的这样的一个效益，这样的一个功能，然后让我们的产业呢，竞争力提升，让我们的新创呢更能够快速的成长。就目前看到有多少家厂商加入这个团队，然后预计说每一年它的产值会大概是多少？预计产值我实在是不敢说，但是呢，从刚刚来看呢，我们有5种不同类型的这个厂商呢，来共同来加入。现在呢，我们是以园区厂商、以特色厂商、以研究机构以及相关的这个新创团队，然后呢，再加上加速器，这5种组合呢，来形成这一个叫战斗联盟。我觉得这个名字取得很好，所以战斗联盟充满了爆发力，充满了企图心，也充满了对未来的一个愿景跟希望。有破釜沉舟的决心，可是呢，我们也如履薄冰因为刚刚局长讲说4年的计划只给我们2年后面2年各地想办法各地探钱所以说呢，这件事情我们真的是非常认真在看这件事情。当初我们来标这个案的时候，我们绝对抱持破釜沉舟的决心要来做这件事情，因为我们一直在我们在金属中心内部呢，我们讲说呢，我们要做到2件事情。第一个，我们 keep it 就是 aim high， 我们要做到别人不敢做的事情。再过来我们要气质，就是要真的做出来给各位看。所以今天就是要跟各位讲，要跟各位展现金属中心我们的企图心。局长给我们的任务就是在这边，我们要能够去 incubate 一些新创的公司，我们期待这些公司未来都是独角兽。而这些新创公司呢，他们要有技术，他们有技术试炼的地方，他们要有市场。所以说呢，今天我们链接了非常多的包含以金属中心我们的核心能力，我们链接了非常多的厂商，我们共同希望能够提供一个很好的一个场域，让这些新创公司它能够首先能够去试炼他们的技术，而这个试炼的场域是真的是对接市场。好，掌声有请。受邀来参加这个自治战斗产业联盟的这个启动仪式。那么，真的非常感谢这个南管局设立这个南科的AI robot 这个制造的基地。这样的话可以提供产业数位化、自动化，进而智慧化的这项服务，并且协助产业进行先期的开发。